玩滚球总觉得进球是碰运气，其实，在数据眼里，每一次破门都是趋势的必然。很多人还在比赛中靠直觉瞎压，懂行的滚球玩家早就用智能预测工具锁定稳定机会。而这套融合大数据与市场分析的决策引擎，正是为想在滚球里稳赚的人量身打造。他太懂滚球的快节奏、高变数了，核心算法不玩虚的，靠泊松分布算概率，动态修正调趋势，再结合场上实时关键指标，全程推演比赛走向。长期实测准确率超80%，尤其是滚球临场阶段的趋势捕捉，比人工盯着屏幕瞎琢磨靠谱太多。毕竟滚球分秒必争，等你反应过来，盘口早变了，而工具能实时跟上节奏。最戳滚球玩家痛点的是他对比赛拐点的精准把控。滚球上半场30分钟是关键节点，常有人看着球队压制却不敢下手，系统会自动整合此时的进攻数据与盘口反应。要是某队持续施压，射门威胁度飙升，就会立刻推送半场破蛋窗口开启提醒，帮你赶在市场变盘前布局，不用再纠结等不等进球。滚球尾声的80分钟绝杀更是难抓，冷门说来就来。工具的80分钟绝杀监控专门盯这个，连赔率的细微异动都不放过。一旦发现苗头，手机立马弹预警，能帮你提前锁定机会，不浪费滚球最后阶段的关键窗口。更省心的是，滚球不用你熬夜筛赛事，系统24小时扫全球联赛，自动标记滚球高潜力场次，分析结果实时推到手机。连续31场命中不是运气，是滚球场景下系统稳定输出的证明。它不滑单，不追热，不靠人干预，就专注帮滚球玩家做一件事，用数据揪出那些肉眼看不见的趋势。滚球玩的从不是赌一把，而是靠工具建立可持续的博弈节奏。当别人还在等进球结果，你早用数据看懂了滚球过程里的必然。